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トモとジンです。大家好，我们是 Tomo and Jin。为了让大家更全面地练习听力，本视频将把同一段对话分2次进行。第一遍为广东口音的普通话，第2遍为标准普通话。趣味听力。台风，姐，你是周3几点的飞机？周3 19点35，浦东机场起飞，预计22点05在白云机场降落。这么晚，你回到家都周4了吧？不至于，那个时间还有地铁，全程大概1个小时左右。就算街上拿行李、上厕所之类的时间，12点前应该还是能回到家的。万一延误了呢？呸呸呸！你这乌鸦嘴！是我不对，是我不对，姐，这次一定能平安顺利的回家。被毕家害我回不了广州和你们过中秋，普拉桑害我又在上海多待了几天，但哪儿也去不成。今年这接二连三的秋季台风也太凶猛了吧？是呀，要不是摩羯，我已经见到顺顺和共共了。看新闻，因为摩羯，海南热带野生动植物园遭受到了重创，不过还好，动物们和工作人员都平安无事。是呀，不幸中的万幸。等重新开园了，我陪你去一趟吧，姐。台风，姐，你是周3几点的飞机？周3 19点35，浦东机场起飞，预计22点05在白云机场降落。这么晚，你回到家都周4了吧？不至于，那个时间还有地铁。全程大概1个小时左右，就算加上拿行李、上厕所之类的时间，12点前应该还是能回到家的。万一延误了呢？呸呸呸！你这乌鸦嘴！是我不对，是我不对，姐这次一定能平安顺利的回家。被毕家害我回不了广州和你们过中秋，普拉桑害我又在上海多待了几天，但哪儿也去不成。今年这接二连三的秋季台风也太凶猛了吧？是啊，要不是摩羯，我已经见到顺顺和共共了。看新闻，因为摩羯，海南热带野生动植物园遭受到了重创，不过还好，动物们和工作人员都平安无事。是啊，不幸中的万幸。等重新开园了，我陪你去一趟吧，姐。对话情景展示。台风，姐，你是周3几点的飞机？周3 19点35，
浦东机场起飞，预计22:05在白云机场降落。这么晚，你回到家都周4了吧？不至于，那个时间还有地铁，全程大概1个小时左右，就算加上拿行李、上厕所之类的时间，12点前应该还是能回到家的。万一延误了呢？呸呸呸，你这乌鸦嘴！是我不对，是我不对，姐这次一定能平安顺利的回家。被逼加害我回不了广州和你们过中秋，普拉桑害我又在上海多待了几天，但哪儿也去不成。今年这接二连三的秋季台风也太凶猛了吧？是啊，要不是摩羯，我已经见到顺顺和共共了。看新闻，因为摩羯，海南热带野生动植物园遭受到了重创。不过还好，动物们和工作人员都平安无事。是啊，不幸中的万幸。等重新开园了，我陪你去一趟吧。姐，会听才会说，能理解才能沟通，我们都能成为语言的学习者。